回到 L'Associé Indigo 频道。今天我们要测的主题是你让他魂牵梦萦的点在哪？所以今天的主题适合任何的浪漫情感关系连结，可能是刚认识的暧昧的，或者是已经在交往的，甚至是夫妻都可以来测。那有的时候我们遇到的人，他们不一定很容易表达他们的想法跟情绪，有些人比较害羞，有些人就是比较不知道用什么文字去表达的话，今天的主题就会很适合你来看一下他们内心没有说出来的，觉得很受你吸引的地方在哪里呢？好，一样我们可以暂停影片，然后用自己喜欢的方式静心。静心完，想着这个问题，想着你心里的人，睁开眼睛后，看哪一副牌组最吸引你，或哪一颗水晶最吸引你，那个就是要给你的讯息哦。那如果有2副牌组都吸引你，那你可以2副牌组都选，都一起听，因为都有要给你的讯息。另外，如果没有觉得特别哪一个水晶或牌组吸引你的话，那今天可能没有要给你的讯息哦。那我们就不要强迫自己去选，因为可能会听到不属于自己的讯息。好，选好了吗？我们要开始解牌咯。好，选择1号牌组的朋友，你们选的是这一颗黄水晶。最近黄水晶常常出现，我把它放这边好了。好，首先我们用2张卡，一张塔罗，一张神谕卡来看一下你想的这个人的个性。那你可以从这个环节去判断这是不是给你的牌组，如果不是的话，我们可以跳出去重新选1副牌，好吗？好，第一张塔罗是宝剑女皇的逆位，第2张是 Raccoon 浣熊，这个是土象的能量及风象的能量。好，关于你们想的这个人，首先宝剑女皇出现的话，不是每一个人啦，但是大部分你们想的这个人阴性能量会比较重。那他阴性能量比较重的原因，不一定他就是女生，男生也有可能是阴性能量重，所以他们可能会用一种应该要怎么说会比较公平，在他们处理事情的时候，他们会选择用阴性的能量去处理。所以但是宝剑女皇它是一个比较负面的含义，所以意思是这个人我先讲好了。浣熊呢，浣熊这张卡代表这个人非常的有才华，他可能是一个艺术家，他是一个创作者，就算他不是艺术家，他做那种朝9晚5的工作，但是他还是会把他的创意施展在其他的地方身上。不管在什么样的时候，他们都会让你惊艳，他有各种的点子，那或者是他的有一些兴趣爱好，他都可以做得很好，然后你都会看到他创造出来的东西跟别人不一样，非常有自己的风格之类的。那另外这个人他可能是也很懂得怎么样去当一个表演者。所谓的表演者就是他们懂得怎么去 present， 去让自己被别人看到，但是他们懂得怎么去，有的人是懂得去 promote 他的创作，他的艺术，那有的人就是很懂得去表达，去解释他的创作，并且会塑造一个形象，让别人认同他的身份，让别人可以很容易的把他跟他的作品连接起来。也就是说，他们很享受这种艺术家的身份跟表象。当然他们内在也是很有艺术家的气质，但是他就是会，比如说他很懂得帮自己取个艺名啦，或者是很懂得怎么样的穿着打扮可以表现出他的这种艺术概念跟风格。但是通常因为浣熊它有一个黑色的 pattern 在他的脸上，就像一个面具一样，所以他们会躲在这个自己创造的艺术家很风格化的表象之下，他们会让外人去看见他的
这个创造出来的艺术家身份，而很少有人可以看见他真实的自己，因为他们会有一点点不安全感，不太喜欢去表现出在艺术家之外他真实的自己是什么样子，因为他很害怕别人的，有的人是害怕批判、批评，或怕让别人失望，觉得说哦，原来他真面目是这样哦，怎么跟我想的差那么多的类似这种意思。所以要真的很熟、很熟、很亲密的人才会看到他面具下的真实的样子，但是可能也是会花一点时间。所以换一句话来说，他们很重视自己的形象，就是这样。然后呢，他们不太会他们可能会很优雅，因为这边有风象星座的成分，就是双子、天秤跟水瓶，所以有的人可能你们想这个人有天秤座在他的星盘，因为这个浣熊让我觉得他们很重视形象，所以他们也很重视讲话动态行动上要表现出符合他想要传达的意向的感觉。所以他很有可能说，就算交往了，他也不会在你面前上厕所之类的，就是或者是在你面前吃饭，他都会还是很小心翼翼，要很优雅之类的。这只是举个例子。然后因为浣熊他的行动是夜晚，他会躲在暗处，他会等没有人的时候来翻垃圾桶。所以呢，这边有两个说法。一个是他们是夜间动物，就是他们可能很喜欢熬夜，因为在晚上他们最有灵感，创作的灵感，或者是喜欢在晚上跟你挑灯聊天之类的。再来是，或者是你在睡觉的时候，如果你们有在一起，如果有住在一起，他会趁你睡觉的时候自己爬起来，或者是偷偷爬起来，或者是就直接熬夜，然后自己一个人享受那种晚上很寂静的时光，然后做自己喜欢的事情。那这个人也很有可能他有自己的办公室，自己的空间，所以让他们可以去创作、去独处。就是讲白一点，他们喜欢有一点像浣熊偷偷摸摸做事，但不代表他们做的是坏事，只是说他们需要自己的空间时间，不想被人家看到的意思。他们喜欢 privacy 隐私感。然后再来就是翻垃圾桶这一件事情，因为浣熊这一张也代表说他们可以是一个非常大方的人，他们会对朋友很好，但是当他能量场不好，或者是说他可能经济状况不好的时候，很有可能他们是一个 starving artist， 他们可能是不太有生意头脑去赚钱的艺术家，而是会容易太过随性，太过注重自己的感觉，而没有办法赚到太多钱的一个艺术家。所以他们很有可能会，我这边看到的讯息说，有一些你们想的这个人可能真的是很艺术气息，然后常常会借住不同朋友的家借宿，或者是很喜欢旅行。旅行的方法就是去睡别人的沙发，然后或者是说哪里有工就打一打，但是因为他们主要的热情是在创造他们的艺术上面。那这是不是对应所有你们想的这个人啊？就是部分的朋友，你们想的人可能是这样。那我们回来讲宝剑女皇，那可能因为她很有艺术气息，很聪明，通常很有创造力的人，他们都很会思考。那因为他们创作出来的东西是表达他们的想法，但是可能就是因为太爱思考。艺术家性格其实负面的就是思考过多，过度诠释，所以宝剑女皇的逆位也就是代表她很容易过度诠释一些概念跟她的想法，然后或者是看这个世界看得很透彻。透彻也就是说他们是用比较负面的角度看这个世界，好像就是会偏比较黑暗面去检视世界跟人事物，他身边的人事物。而因为很讨厌这种世界的真实面，而要变成这种艺术家，要创造出一个 alter ego， 另外一个人格跟角色去面对这个世界。然后那他的创意跟他投入的艺术创作，就是在逃离这个世界给他的这种压力跟黑暗面，所以他个性上也会比较稍微刻薄一点。他们会很锐利的去戳破一些假象，或者是他很会
很锐利的去批评别人或反驳别人。在跟他说话的时候，有的时候可能你需要很小心，因为他很容易去跟你抬杠，去反驳你，然后有的人甚至是为了讲赢而去跟你争论，就是为了赢而已。那他们会很挑剔，因为他是艺术家嘛，就是他们会很会看细节，那所以他的好处也会变成反面，就是变成坏处，因为很观察很细腻，想法很细腻，而导致很容易去变得批判性，然后变得冷酷无情，有的时候，所以不要跟他吵架。然后呢，对，大致上这就是我看到的你们的想的这个人的个性。如果你们有跟他争吵过，你们大概可以去体会到这一点，就是他这种批判性很强，很难讲得通的，就是当他心情不好，或当他觉得你说的不对的时候，他可能会一直跟你争吵争论。好，如果有对应到，那就可以继续听下去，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可以跳出去重新选一副牌哟。好，这边是帮大家用一些塔罗跟神谕卡抽到，看你们心目中的这个人欣赏你们的点在哪里。等一下我们会抽我自制的，现在讲的是个性，然后等一下会抽那个特征卡，然后会看最吸引你们心里的想的这个人。先讲的是个性方面，等一下我们会抽身体外貌特征卡，然后来看你的哪一些地方很吸引你心里想的这个人。首先你们出现了很多大阿尔克纳，有3张大阿尔克纳，所以我觉得你在你心里想的这个人的眼中印象非常的强烈，或者是说你的个性特征非常的明显，所以会在他们心目中留下很深刻的印象，也就是说很有特色。然后呢，第二个我看到的是10，这边有20、10跟9，所以生命灵数9、生命灵数1、生命灵数2的人可能会选到这一副牌组。应该大部分这边讲的生命灵数是你们的生命灵数，但是如果也有对应到你心里想的这个人的生命灵数的话，那也是有可能的。然后我看到可能某个月的20号生，某个月的10号生，某个月的9号生，另外处女座以及固定星座以及射手座是关键，可能会在你的星盘出现。好，首先呢，我想要讲你们这2张牌代表的是说你们有火象的特质，这一张是射手座的能量，你们是一个很敢冲的人，你们是看到了一个目标就会迅速的往前追寻，然后想要赢，你们想要当那个第1名。因为这张代表的是权杖骑士，权杖骑士就是一个很火速行动的能量，但是缺点是说会比较少思考，会有一点点就是有一种年轻人20几到30岁左右的一个能量状态，很敢冲敢撞，但是可能会欠缺思考，欠缺计划，并且行动迅速，想要什么就马上想要得到的感觉。但是你也会让他觉得有一种很勇敢，然后很有竞争力，你不怕竞争，你喜欢竞争，这是让他欣赏的地方。而且你可能常常他觉得你很厉害，就是不管什么样的比赛或者是在生活或工作上，你都可以赢得大家的注目或赏识，或赢得一个专案，或你什么事都可以做得很好，或者是说可以做得很迅速，然后也不会拖泥带水，不会有一种扭扭捏捏的感觉，这个让他很欣赏，因为你就是说做就做，然后不会想太久。这一张命运之轮代表的是说，你可能给他一种感觉或者是印象，是你很 follow the flow， 你很命运嘛，命运的轮盘的旋转，你很尊重宇宙怎么帮你安排事情的发生，然后你不会刻意的去控制，或者是如果事情没有照着你的意思走，你可能
你也不会生气或者是怨天尤人之类的，你很懂得臣服宇宙的安排。你觉得有的朋友可能是真的是那种很信命运，怎么说？那叫怎么说？以前的有一种讲法，很认命，用很老旧的讲法就是说很认命，但是用我们现在比较新的说法，就是你很懂得，有的事情只要跟着走，就会有好的结果的意思。你相信你的命运是因为这是正位，所以你是有一种正向，对命运是一个正向的相信的力量。你是一个好运的人，对，你可以这样讲，你是一个好运的人。这边有66出现，所以某些人可能你们有，我这边看到生日6月6号，或者是某月的6号生，某月的12号生，或者生命灵数6的人，也有可能选到这一副牌子，或你想的这个人是6月6号生，生命灵数6，或某月6号生。因为这张牌写 destiny， 所以我刚才会说认命这样。但是你们基本上是一个好运的人，这在你想的人的眼里也是一个他很欣赏的地方，好像什么事到你手里，因为你都很正向的去看待跟面对，然后事情好像真的就会好转。好，然后我要讲这2张，这一张是 Judgment 我挡起来，因为这是我第一次拿出这份卡牌，我想说先来，我拥有这副卡牌有很久了，但是我一直没有拿出来用，因为它是一个很特殊的卡牌，它是比较成人的画风，所以我本来是打算之后如果开了会员专区，我才会把这副卡牌拿出来用，但今天先测试一下，所以有一些画面我必须要遮住。那 Judgment 这一张就是有一种 Judgment 跟这一张 Tiger Sacred Boundaries 虎牌万金油的牌又出现了，它上面的英文是神圣的界限。这2张我觉得其实是同一个意思，你们就是那种不怕，你们很会设立界限，你们很有原则，你们不会随便让人家践踏你们的底线跟原则。你就算看起来好像很随和，或者是说好好先生好好小姐，有的朋友你们可能是这样的表现，但是其实当你发现有一些人不尊重你的原则，然后想要占你便宜，或者是想要就是看你是好好小姐，然后就故意就是要牺牲你的利益的时候，你会适时的站出来表达你的意见，你不会闷不吭声，你不会就这样默默的被人家踩着你的头上往前进，你不是这种人。所以这也是你想的人很欣赏你的地方，因为他觉得你很勇敢，就是勇敢也是这个权杖骑士的一个感觉。你有话会说，不会自己往肚子里吞，不会那种楚楚可怜或怎么样的，而且你遇到不公的事情，你马上站出来，你有的时候甚至不怕跟人家对峙这样子。那你看到不公平的待遇跟事件，你都会站出来发声，或者是帮助别人。因为 Judgment 有一种，这虽然不是正义牌，但几乎是一种你随时随地在 awaken 别人，就是当有人碰到你跟你相处之后，可能会在你这边觉醒，因为会从你的个性跟你的一些想法言论上面得到一些启发或惊觉，说原来自己之前的想法不尽然是对的，或者是当然有一个坏处就是说可能会太过的，有的人可能会成为正义魔人，有的人可能会太过的不顾别人的颜面。如果你觉得这是对的事情必须要讲的话，你会不顾别人的颜面就把它讲出来，所以也很容易会制造敌人。这是这一张 Judgment 我看到的一个负面的能量。但是没有关系啊，因为你们做的事情是正确的，所以业力自然会帮你平衡掉所谓的敌人，好吗？ OK， 然后 Judgment 还有什么感觉，就是
你这个人可能常常，你对你自己也是会常常有这种觉醒，你很会学习，你很会从过去的经验跟教训去一直不断的提升自己。我觉得这也是这张 Judgment 在讲的意思，就是你想的这个人看到你，他觉得你很有不会像有的人就是都不会进步，你是常常在进步，一直改善自己更新自己的一个人。那这边这个为什么你可以常常更新跟 upgrade 自己，就是因为你还有这一张 The Hermit 隐士牌，你们喜欢一个人独处，你们是一个 lone wolf， 这张你看到他其实是一个狼人，独自坐在湖边，所以你们有的时候可能会自己躲起来，你们可能会去，你们可能真的有的人会去湖边或去山上，一个人去旅行，一个人或者是只是走到某一个公园，独自坐在那边思考。你们会远离人群，然后你们就是在利用这段时间去让自己静心，在这段时间让自己进步，让自己有更清晰的思考，知道说自己未来的方向，自己过去学了哪一些课程，然后你也喜欢独自一个人，他们欣赏你这种孤狼的性格，可能有一点不知所措，对他们来说可能没有办法，不知道要怎么去面对你的这一面，不知道怎么去处理，但是他们很欣赏有这种气质，孤狼的气质，独处一个人，独自一人的气质，不会随波逐流的气质。然后呢，这边我要讲43号，所以某一些人你们可能是43岁上下，然后生命灵数4、生命灵数3也会抽到这副牌组，生命灵数7的会抽到这副牌组，4月3号生的人可能会抽到这副牌组。这个虎标万金油它不叫虎标万金油，是我帮这张卡取的小名。这只手就是有一种功夫的感觉，有没有？然后呢，所以我刚刚已经先跟这张觉醒牌，这张 Judgment， 这张审判牌，就是你们很会有设定界限嘛，你们不会随便让人家占你便宜，是时候你就算很喜欢这个人，你觉得他有对你不周到的地方，你都会讲出来，你不会怕说怕得罪他，或者怕他不喜欢你而不讲，不会。所以这也是他欣赏你的地方。然后再来是这个手，我觉得你有一个疗愈的能量，因为虎标万金油其实是一个疗愈的药膏嘛，所以我觉得这个人有的时候你可能有帮他按摩过 I don't know， 有对应到欢迎在留言处跟我们分享，或者是你喜欢的这个人他可能有受伤，然后你有帮他擦药过之类的，这种经历让他觉得你很有疗愈感，因为你可能在帮他按摩或者是帮他敷药的过程，他感觉到你那种温柔，你有一种能量会让他觉得舒适放松，然后可能他也觉得，甚至有人觉得他伤很快就好了，或者是你按摩完他真的就觉得放松，肌肉放松很多之类的，就是你可能你的手甚至有这种疗愈，这种 Reiki 灵气疗愈的能量，让他印象深刻。反正他很喜欢你的手，或者是他觉得你的手很可爱，很光，什么皮肤很光滑很细致之类的。反正手在他眼里是一个让他印象很深刻你身上的一个特征。大家可以在留言处跟我们分享，到底是你觉得你哪里跟手有关，让你想的这个人很欣赏，好吗？好，然后最后我们要来抽，来抽看你有哪些点你想的这个人很欣赏，我们抓一把就好了。 OK spirits which feature of pile number 1 really attract the person on their mind? They showed us. 好，因为这个如果有看我之前有一支影片我有用，有对应就大家自行对应啦，因为不是每一张可能都会讲到不是每一张都会 make sense I think. Okay, let's see. Parisian chic. 好，这边我看到的讯息是说，可能你的风格有这种所谓巴黎高雅风，然后让这个人很欣赏，他觉得你很
优雅，很有气质，很有一种神秘感，很高贵的感觉。或者是 maybe 有些人你是真的住在巴黎，或者是这个人住在巴黎，然后或这个人很喜欢巴黎，然后让他觉得你有符合这种巴黎这个城市的气质。然后第二张 blonde hair， 有些选择1号牌组的人，你们有金发吗？如果你有染成金发的话，漂金啊什么的，那你想的这个人很欣赏你的金发，他们觉得金发在你身上很好看。这一张 beautiful， 他们觉得你很美，这应该不用解释，他们觉得你很美，在他眼中。然后 Y2K style， OK， 所以除了刚刚的 Parisian style 之外，还有 Y2K style。Y2K style 应该怎么形容？就是那种90年代、2000年，有一点年轻，有一点 funk 还是 punk， 有一种俏皮不羁的时尚感。我不知道大家懂不懂 Y2K。所以有一些1号牌组的朋友，你们的穿搭可能是这样，让他觉得有点年轻，有点 sexy， 有点调皮的感觉。Mixed 好，这个有人会是好，这边我都要2个讯息。有些1号牌组的朋友，你们可能是混血儿，所以刚刚有看到 beautiful 吗？你们可能是混血儿。然后呢，第2个讯息是，因为我想说混血儿应该是少数啦，但是第2个讯息我看到的是说，你可能有一种 mixed style， 你可能是有的时候可以 Parisian chic， 有的时候可以 Y2K， 在你想的人的这个眼里，你很多变，这是我读到的第2个 mix 的一个讯息，他没有办法在你身上找到一个特定的风格或气质，你常常变来变去，这是他欣赏的点，就是不会单一，不会无聊。Straight hair， 他喜欢你的直发，好，看你会不会有 curly hair， 应该没有。然后 successful， 他们喜欢你很成功。我不知道1号牌组你是不是成功人士，所谓成功人士每个人定义不一样嘛，但是大众的定义是可能已经有一个很棒的事业职业，然后呢还有甚至有的人可能已经有车有房，如果有对应到的话，欢迎在留言处分享。你们有些人可能是一个人工作，自由业者之类的，那有的人可能就是公司的职员，但是是管理职。再来 serious， 他们欣赏你的认真， serious 就是认真的感觉。那这边刚有出现处女座的能量嘛，所以我觉得你认真的时候可能会有一种反差感，让他们觉得很吸引人。然后 mature， 他们觉得你很成熟，很有魅力。所以为什么我要讲那么暧昧？好，反正男生不管你是男生女生，你的这个对象他们觉得你的那种成熟，如果你是男生就那种成熟男魅力，可能有包容力，还会照顾他的感觉。那你是女生就是这种熟女，然后人生很有经验，但是又有点魅惑感，又有点温柔女人味的感觉，但是又很成功。讲的我都很喜欢。IT 我不知道有些人你们是不是有一种，你们有的人可能真的是做 IT 工作的，你们可能某些1号牌组朋友真的是工程师，如果有对应到欢迎在留言处分享。然后呢，如果你不是工程师，你就是有这种很有逻辑的头脑，也是让你心里想这人非常欣赏的一个部分，很聪明，很有逻辑，很会规划事情，很会思考事情。那或者是你有一点点 nerdy 风，你有一点点宅男宅女，或者是很喜欢讲一些很宅的嗜好，这个让他们觉得你很可爱，因为跟刚刚的那个成熟有点，或者是很优雅的气质有点反差萌。最后一张brown eyes， OK， 你们可能你们的眼睛是褐色的，当然就是大部分来看我的牌的应该眼睛都是褐色，所以这种深褐色的眼睛他们非常的喜欢。好，那接下来我们要用 The Hermit Tarot 来看一下你心里想的这人有什么话想要对你说。是3张你们想的这人想对你们说的话。另外呢，底牌是这一张
第一张叫 Time to ground yourself， 是时候是时间要ground yourself 怎么翻译呢？要回到地球上，要脚踏实地，要回到现实，对，要回到现实的意思。Time to ground yourself， 我不知道为什么你想这人想要对你说该回到现实。你们有吵架吗？有吵架的欢迎告诉我，因为这边有一点点 petty 的能量，有一点点他好像对你有一点怨怼的能量。我全部讲完，我再解释。第二张是4号牌 I need time for me， 这个应该是宝剑4，他需要时间，他需要自己的时间，独处的时间。所以我不知道你们两个的能量是不是有互换，还是你们是镜面的效应，就是你们有类似的地方才会互相吸引。因为你也是一个需要独处的时间的人，那这个人也告诉你说他需要时间，所以你们现在我不知道是不是有人正在，不能说断联啦，可能有人就是本来有在聊，但是聊的不是很热络或怎么样就停了之类的，大家自行对应好吗？第3张是13号的 I sometimes wonder if you care， 这个13号应该是 death， 应该是 death， 但是它是绿色，所以他在用他的心轮，他的心在问你，我有时候很怀疑你是否在乎，他怀疑你到底在不在乎这个连结，他怀疑你在不在乎他，你可能没有展现太多的关怀，或者是对他有兴趣的迹象，还是说你觉得你已经有在展现，但是这个人他捕捉不到他捕捉不到，他不觉得你可能是喜欢他，他可能觉得你只是人很好，就大家自行对应。然后最后这张是那个底牌叫做 wrongful advice， 错误的建议。我不知道这张是给他的还是给你的，因为你们两个是不是真的现在有断联，或者是突然就不回讯息，某人不回讯息，有一种你们的连接，我不能说死亡啦，但是就是有一种目前断掉的感觉，因为他有一点点对你有一点怨怼，所以这个人，你想的这个人目前可能没有跟你联系，或也不知道要再说什么，就算有聊天，可能是那种很礼貌性的聊天。那欢迎大家也是在留言处跟我们分享是对应到哪一个部分。好，那我希望今天的读牌有帮助到大家，欢迎大家在这支影片按赞、订阅我的频道、开启小铃铛，也欢迎把这支影片传播给你的亲朋好友一起来读牌。然后呢，你们的按赞订阅都是对我最大的鼓励，也会帮助这支影片传播给其他需要的朋友哟。也欢迎追踪我的 Instagram Associate Indigo， 在上面我会 po 每周塔罗运势以及不定期不同主题的塔罗运势，比如说最近他想对你说什么啦，这个我最近有 po， 大家可以上去看，或者是说最近如果是跟感情方面的，就是有比如说他最近的想法是什么啦，或是之后我会 po 一些比如说 yes or no， 跟不一定是只有感情的主题，都会 po 在我的 Instagram 上，好吗？然后谢谢大家今天的收看，如果有个占需求的，也欢迎 email 给我。那我们下次再见咯，拜拜。好，选择2号牌组的朋友，你们选的是这一颗粉水晶，我把它放这儿。首先我们先用一张塔罗跟一张神谕卡来看一下你们心里想的这个人他的个性，然后我们会从这边来判断这副牌组属不属于您哦。好，首先第一张是圣杯1，第二张是 The Whale 金鱼，超级水，两张都是水象的能量。从这边我可以感觉到，哇，你会看到这两张牌都有粉红色，这边是粉红色的莲花，有一些粉红色、绿色、紫色的云朵在这个圣杯的后面，然后这只金鱼它的腹部也是粉红色，外面是绿色，所以这两张牌的颜色其实是相呼应，而且是分别抽出来的。所以这个人
第一个，我刚刚听到一个字碎当当有一些人，你们想的这个人可能真的是碎当当，就是有一种他们就是一种很水很柔的感觉。我这边感觉到很强烈的双鱼座的能量，以及其他水象星座的能量，巨蟹以及巨蟹以及天蝎，但是我觉得双鱼很强。这个人是以爱出发，他是一个很有爱的人，是一个很浪漫，甚至是你会觉得他太天真的人，因为他们是以爱来看这个世界。哇，好，我要讲他呢，他们的爱，这个人是用心轮，他的心轮应该是非常打开，所以他心轮很开，他才能用爱来看对待人事物。这个人他非常需要爱，因为他可以一直给爱。你看他这个圣杯，他的水是源源不绝的一直流泻出来，一直流泻出来。然后我在讲的时候有收到另外一个讯息，但是我们等一下再说，因为那是比较成人的。但 anyways， 他的爱是源源不绝，但是这个人他也很需要别人对他的爱，才能一个很直接的讯息就是他们很需要用恋爱来供给自己的圣杯。这种恋爱的感觉可以一直让他有这种充满活力，他这个人的电池就是用爱来充满他，所以他可以是用恋爱的爱来充满他自己，来驱动他，或者是对某一些事物的热情的爱来驱动他。反正他很需要这种热情跟爱，在这个人生，在这个世界上生活生存。并且这个莲花也代表的是他这种粉色，因为他心轮打开，所以他愿意用这种粉红色温柔的气质跟特质去待人处事，所以他很多时候他是希望以和平的方式来处理事情跟纷争，他不喜欢纷争。这只鸟的形象让我想到鸽子，通常这是一只鸽子，和平，鸽子也就是和平的象征，莲花是一种平静的象征，所以这个人他非常需要平静。而且更有趣的是，虽然他的爱意不停的涌现，但他的这张牌，他的水是涓涓细流，并不是喷泉式的。因为很妙的是，我们还抽到这张金鱼牌，你看他这张牌后面的这个湖水也是平静的，所以这个人呢，他的情感智商非常的成熟，因为金鱼牌代表的是情感非常成熟的一个象征，稳定。因为金鱼是一个很稳定，游泳的时候，他在海里游是那种很稳，慢慢的漂浮，有容乃大，因为他一张开嘴，所有的海水就会进到他肚子，所以他是这种很平稳的爱的方法。这边打岔一下，因为最近我之前影片有讲到，我好像这一栋楼上搬来2个新的邻居，我不知道是只有其中一位在制造噪音，还是其实2个都有。反正其中一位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对不起，占用大家的时间。但是这个邻居他是一个，我们的管理员太太跟我说，这个男生有酗酒的问题，然后所以常常会做一些不尊重别人，就是 out of control 的事情，所以他会常常看电视或者是看A 片很大声，放音乐很大声。所以因为这件事情，因为我们有一面墙很薄，没有隔音，所以惊扰到日间，也惊扰到夜间。我希望大家可以帮我集气，我在这边很认真的希望正在听2号牌组的朋友，因为读你们的牌，这个人又开始突然音乐放很大声，所以我不知道这有没有什么意义。你跟你想的这个人的关系是不是有一些外界的干扰？有对应到，欢迎在留言处跟我们说。但同时我也希望2号牌组在听的朋友们可以帮我集气，希望这个人有所改变，有所转变，可以认知到，可以随时保持安静，或者是请他搬出这一栋楼。因为我他已经严重影响到我的生活。我现在是处在一个很不安稳的环境里面，没有办法工作，没有办法睡觉，没有办法读牌。好，抱歉占用大家的时间，我会现在继续。但是如果大家
有心有时间，请帮我一起祈愿好吗？谢谢你们。好，你们心里想的这个人，他呢应该算是，我不知道他的年龄是不是比你大，就算他年龄没有比你大，他也算是一个情商很高的人。所以就算他有很多的爱，他可能在爱情里面很浪漫，很勇于追求，他这个圣杯一就代表他非常勇于追求爱情，他会一直不停的去展开一个新的爱情，所以在爱里他跌倒了就继续爬起来，跌倒了就继续爬起来。他不是那种我上一段爱情受了伤害，我接下来就很害怕受伤，所以我就把心封闭起来。没有，他的水就是永远源源不绝的流泻出来，去准备给下一个值得他爱的人，好吗？然后呢，他在面对你可能很喜欢他的地方，也就是因为他面对任何他有兴趣或他很热情的事情，他都是用一种非常正向的态度去面对跟处理，所以你会觉得他很可爱，有时候很天真，你甚至想要保护他。然后这个人他可能就算发脾气也是很温柔的那一种，他也是会情绪波动，但是他可能已经到了一个年龄，不管他年龄大年龄小，到了一个很成熟的年龄。这有的时候是可能是因为他的过去的成长经历，让他现在变得可以让自己的情感用很平稳的方式表现出来。所以你在他旁边应该会觉得很舒适，相处起来很舒服。他有可能会有水汪汪的大眼睛，然后你会让他会让你觉得跟他相处起来很浪漫的感觉，很水的感觉。然后他可能很喜欢穿粉红色，跟很喜欢金色系的东西，他也很可能喜欢海洋跟水有关的东西，或者是他在自我疗愈的时候，跟做 self care 的时候，他会喜欢去做水疗啦，做 SPA 啦这种，或者去海边度假啦这种感觉。他很需要那种清新飘逸的温柔浪漫的气息围绕在他身边，他才会感觉到舒适。看有没有对应到。然后另外这个金鱼牌也说明到，你想的这个人他因为很懂得爱，很懂得平衡情绪，所以他在跟人际关系相处的时候，他会非常懂得沟通，他都会先退一步，不会急着发脾气，他会用应该怎么说，所以如果跟他谈恋爱应该很难吵架，因为他都会先用沟通的方式去解决问题跟解决纷争，他都会用很平和如莲花般的方式去解决你们之间的问题。同时因为他也很有同理心，所以跟他相处我才会说应该会感到很舒适，很平和，很和谐。那讲到这边如果有对应到就欢迎继续听下去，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可以跳出去重新选一副牌哦。接下来我们要来看这个人他欣赏你的地方在哪里，你是哪一些点让他魂牵梦萦呢？好，这边是帮大家抽到的塔罗跟神谕卡，代表你想这个人他喜欢你的点在哪里，你让他魂牵梦萦的点。我刚刚第一组我有讲，就是这一副牌组是我今天第一次用，我已经买很久但是都没有用，是因为它是比较成人的画风，我本来想说留到会员专区打开之后再用，但是我今天想先测试一下，所以我有时候需要遮蔽一下。好，我来看你呢？你有风象星座、水象星座、土象星座在你的星盘里面。风象应该蛮强的，因为我们这边有看到2个风，你应该也是算很会沟通的人，他才会喜欢你，因为他注重沟通嘛。这边是宝剑6的正位，然后呢这一张是圣杯侍者，圣杯侍者代表你们是一个梦想家，这边写 daydreamer， 所以你们很喜欢做白日梦，这也可能是跟他很合的关系。你们2个是很像吗？这张是有双鱼座的感觉，然后这一张 The Limo 是战车牌，在这个牌卡里它是一个轿车，然后这个是巨蟹座的能量7号，这边6、7、8都出现了，这边有一个30，生命灵数3、生命灵数6、7、8的人可能会选到这一组，或者是你想这个人是这些生命灵数，那同时7月生的、6月生的、8月生的可能会选到这一组，或者是
6月30号、7月30号、8月30号生的人会选到这一组，或你想的这个人是这些生日。如果有对应到，欢迎在留言处跟我们分享。首先，你们是，我觉得他们应该觉得你很完美，因为你什么都有，你水也有，风也有，土也有，就是没有火，所以你的行动力可能没有很强，但是你有战车，所以这代表你的行动力。你是一个也是懂得平衡自己情绪跟行动的人，因为战车牌的正位代表的是你要平衡了情绪、思考跟行动，你才能往前走。然后呢，你是一个轿车，加长版的轿车，所以你可能有点华丽，你可能喜欢比较 bling bling 的东西，或奢华的东西，或者是你很懂得让自己看起来很高，就是怎么说，你好像看起来是满身名牌，但其实你的东西只是在比如说 H&M 或 Zara 买的，或者是网络上买的，但是你可以把它穿得非常的高级，这是他喜欢你的其中一个点，他觉得你很会营造自己，然后营造自己成一个怎么说，我不知道他可能觉得跟你出去很有面子这种感觉，或者是你会让他觉得你有这个能力，甚至用一个加长轿车来接他。你可能是有的人你们可能有很足够的很成功的事业，有的人啦有的选择2号牌组的朋友，他们可能觉得你有很成功的事业，你是那个可以用轿车来接他的一个对象，你有这个形象存在，然后你又是一个梦想家，你也是很浪漫，所以很对他的胃口，你很会调情，然后你在讲你的梦想的时候，你的那个姿态让他很喜欢，他很喜欢你投入，你在想象你的梦，你喜欢的事情的那种美妙热情感，让他非常的着迷。然后你对你的热情、你的梦想，你也会行动，因为这个战车是往你的梦想家在前行，所以你是会追梦的人。你应该不是只有讲，你应该也会做，所以这也是他喜欢你的一个原因，喜欢你的点。我不讲原因，是因为我们这边没有去算说你们两个的关系现在是怎么样嘛，因为有可能只是暧昧，或有可能只是朋友。那这个宝剑6代表的是说，宝剑6也是一个很懂得用沟通跟理性的思考，然后前往一个平静的水面，所以你也是属于愿意并且也懂得用沟通的方式去解决纷争，然后和平解决事情的一个人。那这张卡牌我现在遮住了，主要是因为他这边有几个男性在观赏一个远方一个巨大的女性，这女性没有做什么，她只是腿开开其实还蛮正常的。所以你有可能是一个受人注目的一个人物，你有可能是在网络上有露面，很多人 follow 你，那有可能你只单纯就是很会穿，很有造型，因为这边这个女生她是一个很 chic 很 stylish 的一个角色，所以然后大家都很欣赏她，看着她，所以你可能是那种出现在公众场合会被大家注视的人，回头率很高的一个人，这也是他喜欢你的一个地方。然后很有逻辑思考能力，因为这边水星水瓶，那甚至这个逻辑思考能力有时候会很跳痛。部分的人你可能思考逻辑很跳痛，就是因为这个跳痛才能平和的解决问题，这也是他欣赏的一个地方。另外你还有钱币8，所以你也很认真工作哦。你不但有梦想，你还懂得执行，你还懂得 grounded 脚踏实地的执行。钱币8，这边这个女生是吹蛇人，然后呢你就是那种愿意一步一脚印，每天慢慢去执行，然后把你的事业做好，把你的梦想变成现实，所以他觉得你很可靠，他很欣赏你这种认真工作的态度。最后这一张是 You are more， 你比你想的更优，所以这是一个老鹰飞在太阳，一个很澎湃的一个画面。
所以可能你是某月30号生，或他是某月30号生，你是一个飞在高空的老鹰，你是一个在沙漠的老鹰，你是一个展翅翱翔很雄赳赳的一个老鹰。我这边先看啦，大部分因为在分析你们想的人的个性是阴性能量很强，所以你们的这个对象应该是一个阴性能量很强的人，是一个女生，或者是一个阴性能量很强的男生。那你们有这种雄赳赳的气质，因为你还抽到战车，所以对他来说你有一种帅气感，不管你是男生女生，有一种有的时候可以呈现一种霸气感，然后还很红这样子，还很受人家注目，但是又不会因为这种受注目就不会只做梦然后不做事，不会懒散，你们还很懂得认真努力工作，然后你也很懂得让自己不断的成长，然后因为老鹰在高空飞翔，他们会在高角度俯瞰所有的东西，所以你们是一个能从高角度去看事情的人，你们不是一个随波逐流，不是人家讲什么就信什么，你们会用，如果你们有这种水星水瓶的能量的话，我刚刚有说就是跳脱思考逻辑，一般思考逻辑，跳脱框架去思考，所以他们会觉得你甚至很有智慧，我觉得他们甚至有一种崇拜你的感觉。我在这边得到的能量是他们有一种崇拜你的感觉，他们觉得你应该是一个成功人士，你可以想去哪里就去哪里，你只要想做什么就会成功，然后可以飞到任何你想去的地方，再干再热的地方都难不倒你，然后你还有阳光在你的背后照耀着你，你就是一个英雄啊，就是这样而且呢，这张卡也代表的是 light worker， 光之工作者。这个意思是说 you bring light， 你会把光带入任何你去的地方，所以在他在你的身边，他可能会觉得受到你的帮助跟疗愈，因为你可能会给他很多那种比较灵性上比较深入比较深刻的意见，然后常常会帮助他觉醒啦，然后看清楚一些事情，帮助他成长，你会让他开心，你会把光带进他的生命，那你同时也是这种，你会把光带进任何可能你在做事的办公室，或者是你的家人朋友之类的，这是一个光之工作者的牌，好吗？然后这一部分的人，你们想的这个人他觉得你们非常的有灵性，你们可能真的有在修身心灵，可能不是所有选择2号牌组，但大部分的牌组大部分选择2号牌组的人，你们都有这种灵性的慧根，可以这样讲。然后接下来我们要用这个来看一下，这边我们讲的是个性方面，接下来我们要看在外貌上你哪些点吸引你想的这个人。 OK, please show us what part of this person like about part number 2, just one， 抓一把就好了 like this。 好多，我们来看一下。brown hair， 褐色的头发。那有些人你们可能本身就是褐色的头发，或者是你染成褐色的头发，这一点他非常的喜欢。Colored， 肤色 color 我在写的时候应该是指肤色，就是或者是你们本身很喜欢颜色，所以你的穿搭你可能很会对颜色很敏感，所以你的穿搭上面可以搭很多颜色，然后都很和谐，很美，很吸引人注目。那这个 color 也是代表肤色，可能你们有些人的肤色比较深，比较黝黑之类的，他们很喜欢。然后 sexy body 你们可能有一个性感的身材这个他很喜欢，不管你是男生女生。然后呢 big eyes， 他们喜欢你的大眼睛。我不知道，那你们如果2个都是大眼睛就很般配啊然后呢 fashion 他们觉得你很有时尚感，我刚刚是不是有讲很有时尚感，这边有对应到了，很会穿。childlike， 他们喜欢你那种天真像孩子一般的那种个性。这个地方应该是在你在跟他讲你的梦想的时候，讲你有热情的东西的时候，你会那个内在小孩会出现，他很喜欢看到你的内在小孩。
然后 European 哦，好，这边我要讲，我不知道会不会有 European 来看我的影片。如果好，我这边要用很清楚的中文，因为我会用字幕嘛。如果有我在 Europe 在巴黎认识的朋友在看这支影片，你们是2号牌组，那这边就有对应了，他们喜欢你是一个欧洲人的这个特质。好，这边我讲的比较慢，是因为我希望字幕可以翻得准确一点，给我如果有欧洲的朋友在看的话。那另外第二个讯息就是，你如果不是欧洲人，那就是你可能有欧洲的背景，他喜欢你关于欧洲的背景，可能是你有学过欧洲语系，什么意大利文、西班牙文、法文之类的，或者是你有在欧洲念过书，或者是你的公司跟欧洲有关，你常要去欧洲工作之类的 OK。 然后呢 sexy posture， 这是性感的姿态、仪表、动作，他们非常的欣赏，你有一个非常，你的行为举止非常的性感。Gifting OK， 你可能是喜欢你的爱的语言是送礼物，如果你的爱的语言是送礼物，他们非常喜欢如果他很浪漫，他应该很喜欢收礼物。然后 long eyes， 我刚刚有看到大眼睛，对不对？这边还出现了长形的眼睛，所以有些部分的朋友你们可能是长形的眼睛他很喜欢。Comfort wear， 另外还有一些朋友你们是喜欢穿的比较舒适一点，舒适不代表不时尚哦，舒适也可以很时尚，同意吧齁？所以有时候你的舒适的穿着会让他觉得很可爱，我觉得应该是很可爱呀。然后 red hair， 有些朋友是 red hair， 你们可能是有染，本身是红发，那你就是欧洲人啦。那有的人你是亚洲人，那就是染成红色嘛，比如紫红色啊之类的。handsome 他们喜欢你很帅，这边有对应到，有没有？我说选择2号牌组可能阳性能量比较强，他们就会觉得你很帅。第二组抽好多哦。generous OK sorry generous， 然后你很大方，我是不是有讲？你们抽到这张，我刚刚是有讲，他们觉得你是一个会去租一个加长轿车来接他们的人，然后事业有成之类的，然后会送礼什么的，他们觉得你很大方，会对他们很好。Foxy eye， 怎么那么多眼睛啊？这组可能真有欧洲人哦，因为这组特别多眼型出现，魅惑的狐眼都出现，狐狸眼就是那种上翘的眼睛，有没有？他们很喜欢。有狐狸眼的朋友可以在留言处跟我们分享。Short 有些人喜欢，如果你是女生，他们喜欢你娇小可爱的感觉，就是150到160公分左右的身高，娇小可爱又有性感的身材。Oh my god， 好 ，medium， 这边有一个中等身材，175公分左右，这个就是175公分以上，所以这可以对应到男生跟女生，因为这边我没有写男生跟女生，所以是对应到男生或女生都，他们欣赏这种高挑的身材。透出现了。好，那你有的人可能很高，那我猜就男生啦。那你如果你是男生，然后超过180以上，他们非常喜欢你的身高，会给他们安全感。再来是 cat lover 你可能喜欢猫，不要觉得你喜欢狗就没有对应，这只是其中一部分的讯息，给其中一部分朋友的讯息好吗？如果你是喜欢猫的人，他们也很欣赏，因为他们可能也喜欢猫，就讲不要因为你喜欢狗就觉得他们不喜欢你。OK， 这不是所有人，不是所有讯息都对应到所有选择2号牌组。Alright， 最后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用这个 The Hermit Tarot 看你想这人有什么话要对你说。好，宇宙指导灵给了3张牌跟1张底牌，是代表你想这个人想对你说的话。I don't know， 我觉得很奇妙，因为难道为什么大家说的话都这么沉重呢？因为第一组牌我看到他们说的话，我猜有一部分的朋友是正在断联，或者是联系的不是很频繁。你们这一组我觉得也是有断联的朋友，是不是？
有的话欢迎在留言处跟我们分享好吗？应该不是每个人都在锻炼，但是好，我们现在来看第一句他想要对你说的话是 Do you even care？ 你在乎过吗？就是你有在乎过吗的意思。我不知道你们是不是有吵架，还是因为这个讯息我也有点跟第一组类似，他们觉得你不在乎他，或者是不够在乎这段连接。第二章恶魔牌 You make me want to do bad things， 你让我想要做坏事这边有对应到 sexy body 所以可能就是你们的 sexy body 让他想要做坏事。 OK， 18岁以下的就不懂没有关系齁。好，坏事不是什么去偷东西或什么，不是这种坏事齁。如果是18岁以下就跳过。第3章 I am in so much pain， 我非常的痛苦，我现在非常的痛苦。我不知道他在纠结什么耶，你们可能这就是你们才知道你们之间的关系出现什么事情或问题，让他很痛苦，让他觉得好像没有办法得到完全的你，但是你们互相吸引力又超级强，所以他觉得好像要退出，要断开又没有办法。他就是有一种没有办法在你这边得到情感满足，好吗？ I am sorry， 底牌是我很抱歉，对不起，他跟你道歉。 So 我不知道他之前对你做了什么，还是你对他做了什么，然后他可能很情绪化的说了一些话，所以他说 I'm sorry， 大家再自行对应。如果因为这边看起来感觉很私事很 private， 所以如果愿意分享你的故事就欢迎分享，但是没有强迫大家一定要分享，好吗？那有的时候你们的故事也可以帮助到其他朋友有类似情况的人，可以帮他们解惑，这样子让他们觉得不是 they're not alone。 OK， 好，那我希望今天的读牌对大家有帮助，欢迎在这支影片按赞，然后订阅我的频道，开启小铃铛。另外呢，你们的按赞订阅都是对我最大的鼓励，然后也可以帮助这支影片推播给其他需要的朋友哟。然后也欢迎追踪我的 Instagram Associate Indigo， 在上面我会 po 每周塔罗运势以及不定期的不同主题的塔罗运势。然后如果有个占需求的朋友，欢迎 email 给我。那祝福大家，我们下次见咯，拜拜。好，选择3号牌组的朋友今天大家有注意到我们的 lighting 不太一样，因为我今天用一整个下午的时间录完所有牌组，所以从日间到因为太阳很快下山，所以很抱歉灯光有一点暗。好，我们先从3号牌组你们选的是这颗绿萤石，我放这儿。那我们先从一张塔罗跟一张神谕卡来看你想的这个人的个性是什么样子。第一张是 The Whale 的逆位，第二张是 Snake 土象的能量，蛇。首先我觉得这两张都有一种蛇的形象。这个女生她坐在井的旁边，好像在等待某一个东西，她手上拿着那个好像一个香炉，也很像一个灵摆的东西。然后她的我们这个叫什么，很像我们中国的那个神仙披的那一种丝巾飘逸着，很像她的梦想思考 concept点子，这是他的点子。The Whale 这张它是22号牌，所以生命灵数2、生命灵数4的人可能会选到这一组，还有可能你们某一些朋友是22岁上下，或是你想的这个人是22岁上下，或是你们某个月22号生，你想的这个人某个月22号生，或他的生命灵数是2跟4，大家自行对应。我觉得这个人他有一点不自信，或者是他不太了解自己的
真正的才华跟长处在哪里。他以为自己没有才华，他以为他的点子都行不通，或者是说他有非常多的点子，但是他常常3分钟热度，虎头蛇尾，因为他并没有真正认知到他的点子其实是可以长久进展，因为潜意识他对自己的点子没有自信，他不觉得他的点子会成功。因为这2张牌合起来一起讲，这张的逆位就代表说他没有了愿望，他放弃了一种对自己的梦想，对自己的想望，他的点子都倒过来，他有好多点子，但是都没有去完成它，去执行它，因为他觉得自己可能没有能力真的去实践这些点子。但很奇妙的是，这张牌蛇代表的是他其实内在充满了点子跟惊奇的想法。这张蛇环抱的就是脉轮的绿色、紫色、蓝色，他的心轮、他的第3眼、他的喉轮，他有好多东西想要讲，但是你有没有看到这只蛇它是咬住自己的尾巴，所以他什么都不说。所以这个人他有一点不知道怎么表达自己的想法，他有好多点子，一个是他不知道怎么表达，一个是他不想表达，他可能害羞，他可能怕被批判、被批评、被别人 judge， 所以他不讲，他不显露他的才华跟点子。那也是当然就是对应到我们的 The Wheel 的逆位，这张 The Wheel 是也有盖亚，大地之母盖亚的能量，所以这个人他可能有点不接地气，他不是很 grounding， 他不 grounding 就是因为，所以我刚刚第一句就讲他可能对自己没有自信。这个自信不是没有自信不是所有人都看得出来，可能要很熟的人才会看得出来，或者是说懂一点心理学的人才会知道，他这种虎头蛇尾3分钟热度，开启一项计划没有多久就又结束倒掉，然后再去开下一个新的，其实就是深层内部是他对自己的不信任，才会导致这样的结果跟行为。所以他需要一个心灵导师、精神导师，甚至是他可能需要去接触盖亚，接触大自然，接触就是光脚踩地去抱树，去沉浸在海里面，去做瑜伽，去做冥想，才能帮助他去开启他内在这些充满七彩光芒的才能，好吗？但是当然这是你想的人啦，就如果你跟他很熟，你可以今天听完牌跟他建议，但是如果没有很熟就算了，没关系，我们等以后再给他建议。然后另外我看到一个是你想的这人他可能属蛇，然后不是所有人啦，就是部分的朋友可能属蛇，或者是蛇的前后，或者是蛇的3合，龙蛇马羊，龙蛇马可能是属龙蛇马，或者是蛇的3合是什么我不知道知道的朋友可以在留言处跟我们说好吗？谢谢。还有他有土象的能量，处女、金牛跟摩羯。我觉得他有一点自我限制，这个人很容易自我限制，但是他也喜欢保护，他有个保护的能量，所以对他在乎的人事物他会去保护他，这是他的好处，就是而且他喜欢抱抱，他喜欢抱你，如果你们在一起的话，他喜欢抱他在乎的人，然后可能肢体接触是他感觉到被关心跟他表达他的爱的一个方式。然后他有点小负面，因为我刚刚说他有点没希望嘛，他可能觉得自己做了这么多，怎么好像都没有看到成果，他是就江郎才尽了，或者是没有伯乐之类的这种感觉。好，我们讲到这边，如果有对应到，欢迎大家继续听下去，如果没有，我们可以跳出去重新选一副牌好吗？因为接下来我们要用塔罗跟其他神谕卡来看，你让他魂牵梦萦的点是什么？我补充一下，我刚刚讲他想保护，对不对？然后这张牌也给了我一个钱币4的能量，所以他会 possess， 他如果遇到一个他很在乎的事情或人或事物或物品，他会有一种像金牛座的感觉，就是要把它牢牢的收在自己的口袋里，牢牢的抓住，
这种 possess， 这种拥有你的感觉。所以如果被他爱上，可能会一开始会觉得被他保护被他照顾很棒，但是最后你可能会有一点感觉到窒息。如果你喜欢自由的话，你会觉得他的这种你是他的人的这种感觉会让你觉得受到限制受到控制的感觉。好，这边是帮大家抽到的代表你想的这个人，你让他魂牵梦萦的点。这边先看的是个性的部分好吗？首先我们看到 King of Earth 就是钱币国王。对，等一下我要遮遮一下，这边要遮吗？遮一下好了。我不知道如果开会员专区用这组牌是不是还要这么麻烦。我前面2副牌有解释，因为这副牌组我买了很久都没有用，因为我想要留到开会员的时候再用。那今天只是第一次测试这样，可是我不知道开了会员专区 YouTube 会不会还是一样很严格，因为我不想这样遮来遮去的。 OK 好 anyways， 你有土也有火也有水，这边是圣杯8，这个是命运之轮。命运之轮是固定星座的能量，固定星座是金牛水瓶，固定星座金牛狮子天蝎水瓶，所以就包含了我们刚刚说的土象跟火象还有水象。这边蛇也是土sorry 蛇是你的想的人OK 所以因为我的好像有邻居在开趴，所以有点被干扰了，不好意思。好，所以第一张钱币国王，他们觉得你有一个，这个是金牛座的能量，他们觉得你有一个非常稳定的气质，所以如果他们也有这个土象能量的话，他们很欣赏你这种努力工作创造财富创造稳定的生活的这种气质，因为他们想要找就是安稳的感觉。那如果他们真的是这种常常3分钟热度虎头蛇尾，常常做很多的不同的事业的话，可能就是因为他知道自己不够稳定，所以他很欣赏你这种稳定感，这种让他感觉安全感，然后可以供给他。你不一定真的要供给他啦，但是就是这种觉得在你身边很安全，这种阳性能量的感觉。然后又出现了权杖骑士，这个权杖骑士就代表了你的热情，你不但有一个成熟稳重的感觉，你还有一种年轻人的冲劲，因为骑士是比较年轻的一个能量，所以当你在对你有兴趣的碰到你有兴趣的人事物，你就会骑着马马上往前冲去得到它。你们是有一种及时享乐的感觉，然后也是一种说到做到，跟不能说到做到，但是你想要做就会马上去做，不一定会说到做到。但是你有这个钱币国王，所以你是会说到做到。但是如果你只有权杖骑士，就不一定会说到做到。好绕口。反正呢，然后你是那种也很热情很有趣，在你身边很有趣，因为你可能会找乐子，可能会常常还很有冒险精神，可能会常常去参加一些活动运动跟体力有关的活动。然后如果你们有发生过，他们觉得你很有魅力啦，因为权杖骑士是一个很有魅力的一号人物。如果你们有发生过亲密关系，他也很喜欢，因为你给他的一种安全感跟一种在亲密关系上的那种热情的感觉。然后他们欣赏你的地方就是命运之轮，我在第一组有讲过，我不知道有没有人是第一组跟第二组同时有选，就是选择你们现在看的朋友可能也有选择第一组，如果有对应到，欢迎在留言处跟我们说。有一种重复的能量场。好，命运之轮，他们觉得你是一个很 lucky 的人，但是他们不知道你的 lucky 其实是一种正向的能量场。这个10号牌，所以你可能有生命灵数1、生命灵数8、
你看这边1也出现了，11号，生命灵数1、生命灵数2、生命灵数8的人可能会选择3号牌组，然后某个月的10号生、8号生、11号生可能会选到这一副牌。另外呢，8、10、11差一个9哦，让我思考一下，你们差一个9号，你们缺了什么呢？好，我先讲这个命运之轮。他们觉得你很幸运，是一个好运的人。另外还有一个讯息是说，你很这边是讲命运，你可能很认命。老式的说法说你很认命，但是你不会去抗拒生命带给你的挑战。所以当你用这种很正向的态度去面对的时候，那宇宙会一直带给你更多更多的好事。因为当你碰到挑战，也就是一般人看起来是坏事的事情的时候，你都会去面对跟解决。所以你这种很有勇气的态度会一直不停的带来丰盛，所以他很欣赏你这一点。再来就是可能你们之间的相遇是一种命中注定，是一种突如其来没有预期到的，这可能是一个他觉得还蛮浪漫的地方。然后或者你常常会给他惊喜，这部分我在第一副牌组没有看到，这就比较奇妙。所以这个刚刚讲的讯息是特别第3号牌组我才听到的，你可能会常常给他惊喜，所以让他也很喜欢你这一点。那这一张圣杯8的正位就是你不怕离开，你不怕，你会一直不断的往下一个目标迈进。你是一个你就是有为青年，我觉得你就是又会赚钱又会玩的一个人，所以他们很欣赏你，又会赚钱又会玩。就是你会赚钱，但是你很成熟，但是你不会就是很老态龙钟或者是很严肃，不会，你还是会去追寻你的兴趣，常常去旅游什么的。所以你常常是喜欢，你可能很喜欢旅游，他喜欢你这一点。你也是一个很浪漫的人，你可能常常我不知道你是不是真的很浪漫，然后你可能常常有艳遇，你随时准备在旅行的时候，在不同的国家跟文化下面去遇见一个你喜欢的人，因为这个玫瑰代表的是一种浪漫的邂逅，那他很喜欢你这一点。然后另外就是在面对一个你再也没有办法努力去成就的人事物上面，或人际关系上面，你就是不怕去离开，你不会去纠缠，你会很干脆的离开。这也是你会一直不断的切掉旧有的自己，切断不适合自己的人事物，然後往下一个更好的方向迈进，这也是他喜欢你的一点。然后这一张呢 self worth love value respect， 我必须说他很欣赏你，很懂得自爱，你非常懂得爱自己，你非常懂得生活，你非常懂得享受人生，也懂得经营自己，所以你就是这只可爱满意的小猪。这整体能量场让我感觉你就是一个在他眼里是一个很上进，很有目标，很懂得营造一个稳定的生活，又很懂得玩的人。看这只小猪很快乐，他也很幸运的一只小猪的感觉，还有这么多的爱给自己，然后他还很会存钱。这就是我看到，我觉得这个人在他眼中你很会存钱，很会赚钱，然后你也很懂得自我的价值在哪里。我觉得他很想要变成你这个样子，他才会，这是其中一个他喜欢你的原因，吸引他的原因。然后11，部分朋友是不是有经营某个事业已经大概11年，你可能在一个经营某一个生意啊事业啊，经营了11年，然后现在处在这种很满意很稳定持续发展的一个状态。如果有对应到，也欢迎在留言处跟我们说。然后某一些部分3号牌组的朋友，你们属猪，然后另外一个讯息是他觉得你很可口就是觉得你很可爱，然后想要抱抱你啊，然后想要，因为他喜欢抱抱嘛，我刚才讲他想要抱你啊，捏你啊。你看有些人他可能觉得你的皮肤很滑，然后很可爱，就是
很好摸，很好抱，很好捏那种感觉。这样，那有些朋友你们可能是有点稍微肉肉的，不一定是胖，但是就是有一种肉肉的，然后很喜欢捏你的感觉。如果你们有如此的熟跟亲密的话啦，那还不够熟，当然就是这只是他的一个幻想。然后接下来呢，我们用这个来抽。我发现如果我一条龙是把3副牌1天内读完，我的喉咙就会开始干，然后想要咳嗽。我到时候会把它剪掉。我们来看 Dear Spirits for Pile Number 3, please show us what features Pile Number 3 express their love about Pile Number 3. Thank you so much. Like this. 我们抓一把。OK， 我喝个水。好，大家这个有一件趣事跟大家分享一下。因为我刚说喝水嘛，其实喝咖啡，结果我居然把咖啡整个洒满全身。通常我不会做这种事，因为我是一个很小心翼翼的人，所以然后我整个就是有一种很过动的感觉，然后我竟然还忘记带戒指，所以刚刚从一开始读牌，我的手指几乎是空的。当然这不是重点，但是我想要问，我不知道是你想的这个人还是你们，我觉得应该不是你们，可能是你想的这个人，是不是有部分的他们是有那种 ADHD 或 ADD， 就是那种多动症跟注意力缺陷。因为呢就很符合我刚刚讲，他常常会开始一件事很快，然后又去转去做别的事情，这种就是有一种多动症或注意力缺陷的一种感觉。好，这是题外话，因为这是我刚整个我刚刚的发生的事情跟能量的感觉跟我的本性完全不一样。好，如果有对应到也欢迎在留言处跟我们分享，谢谢。好，现在我们来看这个人喜欢你，你让他魂牵梦萦的点是哪里？ Childlike 又出现了。 Childlike 就是一种你有一种童真感、天真感，当你在做喜欢的事情的时候，你会出现那种内在小孩开心欢乐的感觉。他很喜欢你这种天真感，因为这有一点权杖骑士的那种能量。当你很热情做某一件事情的时候，你会摆脱掉那种社会规则给你的一种形象或包袱，所以有一种反差萌。这一张 Elegant， 他们觉得你很优雅。 Elegant 这边是这个钱币国王的一个能量。 Kind， 他们觉得你人非常的善良善心，人很好，非常的 kind 就是真的也是一种国王的那种有容乃大包容的能量。这一张 American， 有一些人，这有2个讯息。有一些人，你们就是选择3号牌组的人，可能是有在美国受过教育，或者是你本身讲的英文可能很美国腔，或者是你受过很多美国文化的影响，所以他们喜欢你这种有点 ABC 的感觉。那或者说你真的是美国人，如果有就是你是美国人，这不用赘述，你可能真的住美国，你现在是在用英文字幕在看这个影片之类的 OK。 然后 spiritual， 他们觉得你有一种灵性的气质，或者是你真的有在修身心灵，你很相信这一项知识，你也很努力执行，比如说你会冥想，你会做瑜伽，你会静心，他们很喜欢你这一点，才会让他觉得安全感跟平和。 Singer， 你可能是一个歌手，你可能真的是一个歌手，职业是歌手，或你很会唱歌。你可能不是职业是歌手，但你非常会唱歌，声音很好听，他很喜欢听你的声音。这一张 Service Oriented， Service Oriented 这个是爱的语言，所以你的爱的语言可能是服务别人，你表现爱的方式是会给予服务，去关怀别人，关心别人，然后服务他人，你会用行动表达你的爱，他很欣赏。Colored， 这个刚刚有出现。Color 就是一个是你可能很喜欢颜色，你喜欢很多的颜色，你不是只有黑跟白，
你不是只有喜欢穿黑跟白，这是其中一个讯息。第二个是说你的皮肤可能跟一般人的肤色不一样，你可能特别黝黑，小麦色健康的肤色，或真的很黑，或很白也都有可能，这是他们喜欢你的一个点。你们3号牌组人应该就是土象跟火象很强，土象就是金牛处女摩羯，火象就是射手。你看 ADHD 注意力缺乏症，射手跟狮子还有牡羊呀。然后这个 thoughtful， 你们很贴心啊，你们怎么这么棒啊？不过这真的是很土象的特质耶，很优雅，很 elegant， 又很会服务别人，又很贴心，这真的是土象的一个特质。smart， 然后你们还很聪明，当然你们是国王啊，又会赚钱，又会生活，把自己弄得很棒，非常聪明，他们喜欢你好聪明，很崇拜你。small eyes 我不知道你们眼睛是不是真的很小，但是可能在他的眼里觉得你的眼睛小小的，他很喜欢。其实这有对应到这只小猪耶，这只小猪是不是你看它眯眯眼的笑也是眼睛小小的感觉，所以你们可能笑起来就像这只小猪一样眯眯眼，然后他很喜欢你这种眯眯眼的感觉。gifting 啊，你还很喜欢送礼物，怎么那么完美，赶快留你的 email 给我他们喜欢你这种会服务别人，然后又会送礼物给别人的这种慷慨大方的待人处事的方法。A sexy posture， 你们的刚有说优雅对不对？在优雅的另一层面，就是他觉得你的行为举止非常的性感，其实优雅就是一种性感，这两个是对应的。Server style， 哦，有些部分3号的朋友3号牌的朋友，你们有冲浪者的风格，我不知道你们是，可能你们真的有在冲浪，因为你们是权杖骑士，需要体力活动。那如果你没有在冲浪，你可能就只是很喜欢这种冲浪他们的这种穿搭风格，这种随性自由舒服的穿搭风格。Intense gaze， 你们可能很喜欢盯着人家看，我不知道有没有天蝎座的在你们的星盘里，但是你们在盯着人家看的时候会让人家脸红心跳，我不知道你们自己知不知道，有没有发现，反正他很喜欢你，虽然让他脸红心跳，但他很喜欢你盯着他看的感觉。因为你们可能会用直视人家，传达你的爱意跟那种 passion， 跟好像用眼神把人家剥光的感觉。OK， 然后这一张 travel， see， 我是不是说你们很喜欢 travel？ 所以他很欣赏你这种旅行家，然后喜欢到处冒险，然后不害怕去新的国度去体验新的文化的这种特质。反正你好像拥有一切他没有了，或者是他很想做却不敢做的事，所以你的这些特质都变成他很欣赏的点，让他魂牵梦萦。最后我们来看，用 The Hermit Tarot 看一下他有什么话想对你说。补充一下，那也有可能是如果你们真的有交往的话，他可能希望可以跟你一起旅行，或你可以带他去看世界的感觉。好，这边指导灵给了3张，一张底牌代表你们想的人想跟你说的话。我觉得3副牌组都有朋友是断联的状态。好，第一张 I miss you, do you？ 我想你，你想我吗？这张是权杖8，所以他很想要跟你联系，他很想念你，所以这个是真的是给没有再联络的朋友的讯息。这一张3是圣杯3 There is someone else， 有别人。这边当然第一个讯息就是说他在告诉你说你们之间的连接可能被另外一个人干扰，可能是他那一方他的那一边有另外一个人干扰了你们的关系。那这你们自己去对应，不要乱对应，就是如果你知道你是他的唯一，就是说他没有对别人有兴趣的话，你就不要
对号入座这样。那有的部分是他觉得你这边他怀疑有别人在影响你们这段关系跟连接，或者是因为圣杯3的能量不一定是只有人，那也有可能是你们其中一个人因为工作，因为别的事物干扰了，这个事物也可以变成第三方的影响，好吗？第3章 You matter， 你很重要，你对他来说很重要。他用粉红色的温柔的方式告诉你，你不要觉得他不在乎你，不重视你，其实他很在乎你。底牌 I want a fresh start with you， 这个可能是圣杯1或者是宝剑1，我想要有一个全新，我想跟你有一个全新的开始。所以他的底牌，他的内心在跟你说，我想跟你有一个全新的开始。所以不管你们现在是不是断联，有一些朋友可能是断联，他很想要重新跟你连结，把之前你们的相处模式重新来一遍，重新用对的方式再连结一次。那或者是说你们没有断联的话，可能就是目前可能处的不是很来或怎么样的，他希望可以重新来过一遍，去经营一个更好的连接这样。好，那我希望今天的读牌对大家有帮助，欢迎在这支影片按赞，订阅我的频道，开启小铃铛，也欢迎把这支影片传播给你的亲朋好友，一起来读牌。你们的按赞订阅都是对我最大的鼓励，你们的互动也会帮助这支影片传播给其他需要的朋友哟。另外也欢迎追踪我的 Instagram 老 Soci Indigo， 在上面我会 po 每周塔罗运势以及不定期不同主题的塔罗运势。然后如果有个占需求的朋友，欢迎 email 给我，在我的影片描述里面有我的 email， 或者是我的 IG 上，我的 IG profile 上有直接有个按钮，你一按就可以 email 给我。好，那谢谢今天大家的观看，祝福大家，我们下次再见咯，拜拜。